比较多，而台股昨天受到了美股的大跌，加上了金管会解除平盘以下不能放空的禁令呢，看到指数呈现了开低走低，盘中一度跌破了8300点，而中场下跌155点，最后是惊险守住了8300点大关。三大法人呢，只有自营商自行买卖的部分是维持小幅度的买超，外资转买为卖还超过了100亿元，投信也维持连日来卖超的方向的操作，而期货的部分呢，前十大交易人净多单小幅度的减少，特定法人也持续减码净多单，而选择权整体的 put call ratio 值仍然维持在120%以上，整体气氛仍然属于偏多。而外资方面呢，期货净多单是持续的减少，下方这柱状体很明显的可以看出，我们看到虽然说呢，这红色所代表的期货的多单没有减少，但是已经看到连续两天这绿色柱状体，也就是空单的水位呢是开始在增加。而看到选择权昨天买权呢，在外资的部分有小幅度的买超，卖权则呈现净买超，从金额分析呢，仍然是持续加码了买进履约价较低的卖权。目前外资在选择权未平仓的部分呢，虽然说这买权未平仓还是大于卖权的未平仓，但是下方哦，这个卖权未平仓呢是持续在增加，而且我们在选择权未平仓契约的差额当中，在上方卖权跟下方买权权利金已经出现了比较明显走势上的分歧。昨天呢，整体上外资不仅在现货是卖超超过了100亿元，在期货跟选择权也同样都是偏空操作，这个部分的发展值得观察。而自营商方面呢，期货跟选择权并没有明显的变化，整体盘势上呢，虽然说筹码面开始松动了，但是昨天指数大跌呢，不论是集中市场或贵买中心，成交量却是大幅度的萎缩，显示市场呢杀低的力道也并不强。这也可以从两大市场跌停家数总共只有2家，但是涨停家数却超过了20家就可以看得出来。不过进一步来做观察，多数涨停板的个股还是集中在代表中小型个股的贵买市场当中，这代表了内资人气并没有因为大盘大跌而受到了影响。不过还是要提醒投资人哦，毕竟反弹已经接近了季线的反压了，在选股追价上还是需要谨慎以对。